1月13号晚，备受瞩目的影版《盗墓笔记》首发了首道型来版人物海报，各大主演也是纷纷更博，公布了自己的片中角色。本身就是天真耿直 boy 的鹿晗，将本次出演小三爷吴邪。张起灵也被持续大发的井柏然收入囊中，海报中还神还原了小哥双指齐长的特点。而女主阿宁则由大事小花马思纯扮演。最后，原著作者南派三叔也发博称，这部影片是自己写的第一个剧本作品。虽然有人气鲜肉加持本片，但被剧版道别那5分特效和微醺剧情给雷哭的小可爱，还是祈求影版能够给原著党一个剧透的机会呀。而在饭圈各自为王的四大男神，也难免会被八卦的网友拿来比较呢。再加上同类型电影《寻龙诀》口碑与票房齐备，《盗墓笔记》要面临的舆论压力，本老掐脚一算，实在是堪忧啊！芒果老师们，坐等暑假去全新的道义世界看脸刷颜呢。报道。